屏東內義今仔晚晝是發生規模4.7個地震，氣象署地震中心就分析這個地震啊，正陽佇咧潮州長站的中段過去呢是較罕的地震，雖然講罕見，不過是真正常哦。這個能量放出來呢是好代誌，不過提醒來民眾佇咧未來3天至5天就要注意講可能有地震袂。在電鄉這個監視器翕到地獄冰心迄時，就佇禮拜早起11:12，地震發生同時，建築物跳起了後，小可撼動一下。晃一下而已，差不多1-2秒，1-2秒感覺稍微是這邊有聲音了，我才知道現在有地震。這個發生在屏東縣內義鄉，規模4.7的有感地震，深度是23.3公里，和集管區有感覺，其中高雄市、台東甲嘉義感受到2級，也上大的震度是屏東縣的3級。3級地震0秒後抵達。氣象署分析，地震中央瓦近屏東的潮州段站，也過去30年，地震大部分佇段站的北段甲南段發生過規模佇4到5中間，總共17擺地震。這擺是發生佇中段，確實是較早毋捌發生過。因為這一塊確實過去沒有發生規模4到5的地震，所以它是一個相對的地震的空白區。這個區域剛好有一個摩擦力比較強。比較強度比較強的一個構造在這底下，所以當這個應力作用在這個整個斷層區上面的時候呢，通常會從比較弱的地方先釋放能量，然後產生地震。地震測報中心講，這個地震真罕的看到，不過唔是無正常，屬有板地交界所在破碎無穩定地區，因為潰地應力所帶來地震活動，研判對當地能量釋放是有幫助的。也來未來3天到5天內，無排除有規模4級到4.5級的地震發生。記者綜合報道。